现在种了好多番茄，我种的番茄不是讲收成，我是就锻炼身体，每天早上5:30就出来，就出来呀、浇水呀、把地下的那个枯枝子啊剪掉啊，这个把那个枝子那个。这个脱下来的要把它收起来呀、他们都倒掉到地下去了。我种的不但是番茄，我地下种了很多黄瓜，我还种了有苞谷，我这边还种了九层塔，这边种了很多的九层塔，还有那个薄荷。薄荷有个好处，薄荷摆这个地方呢，那个晚上呢做的生凉的时候没有什么虫啊，它把那个可以驱虫。去消蚊子，这个很好啊。你看我的番茄种的好茂盛，我今天番茄好好哦。走下来看看，小心点。看种的黄瓜，这个黄瓜啊，你看黄瓜都这个长啊，这个黄瓜，这个辣椒还没长起来，种的辣椒，种的这个。豆荚呀，你看长得好大哟！你看豆那个豆荚长得好大，好长。你看个豆荚长得好好。番茄也很多，这边有黄瓜，地下的黄瓜哟。你看这个黄瓜有多大？我这边。我这边种的苞谷，你们看到没有？这边苞谷啊，这个这出来打出来都是苞谷，这个黄瓜不好。你看苞谷，这样可以锻炼身体，可以每天。每天早上早起，我10:30钟起来，10:30起来啊，我就5:30吃了早点，那就出来，5:30，走到8:30，上个钟头在那浇水呀、弄土啊，那个辣椒还没长出来，辣椒没长出来，辣椒还在那边。黄瓜都长出来了，黄瓜都长出来了。这个豆荚好可爱，这个豆荚。这个豆荚包包子很好吃。
开始红了，都要开始收成了。大概还有两个礼拜，一个番茄都可以吃了。大概一个礼拜到两个礼拜就开始吃了。这个这有窝子跟它长一点，表示多嘛，那个一下四个五个的。有窝的长，表示丰收嘛。前面有一个预备树，你的脚的时候嘛，这个还没有扎得住。就是今天整个的重新弄过。
这张也还好看。